看，咱俩都是被感情伤害过的人，能遇到彼此已经很不容易了，为什么就不能踏踏实实的把日子过好呢？你真的太多疑了，我干点什么在你眼里都觉得可疑。我每天工作已经很累了，为什么回到家你却让我觉得更累呢？你每天忙到一点时间都不留给我，打个电话你都嫌烦，你有在乎过我的感受吗？你这个男朋友简直就是形同虚设。你从来看不到我的付出，只知道一味的指责，我真的不知道咱们还能不能继续的走下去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刘先生37岁，来自河北，代卖员；陈女士42岁，来自河北，月嫂，有请。欢迎哈，在认识之前都曾经有过一段婚姻，是吧？对，哈，您还有孩子是吧？我有孩子，我有孩子。孩子跟谁了？跟着我呢。男孩女孩？女孩。几岁了？10岁了。跟着你是你父母在带，还是在你身边你自己在带啊？父母。认识有1年了，对吧？对，1年了啊。所以当时这男生什么地方吸引你啊？我觉得他踏实肯干，而且有点上进心吧。怎么交往上的呢？朋友介绍的。那今天来的目的是什么呢？我发觉他对我有点不上心，而且他跟他前妻吧还老藕断丝连。发现了一些你觉得有可能出问题的端倪，是吧？对对。讲讲都发生了一些什么事儿，好不好？我原来卖过服装，卖服装的时候啊，认识了一个闺蜜，然后呢，我们俩认识以后，回头我们闺蜜啊过生日，就叫我们俩一起去庆祝庆祝。过了有那么2、3月吧，无意当中我就翻了她一下手机，然后看见他们俩人微信就加上了，然后还在断断续续的一直在聊天。是她的闺蜜主动加的我。不是，那你加的闺蜜的这个微信，她咋不知道呢？她没告诉我，然后他们出去吃饭，她还一次都没告诉我。就是想通过她闺蜜，然后了解一下她嘛。她闺蜜在什么情况下得到的你的微信呢？就是在我们一起去吃饭的时候。你们一起吃饭，她还不知道，我就想知道这个微信怎么互相加的，谁提的？啊，她提的嘛。那她怎么不知道呢？你们仨人不是一起吃饭吗？我觉得特别普通一件事情，没必要不是，这就不普通了，你知道吧？不是，我觉得就是比如说您的朋友过生日，我过去，然后我们互相加个微信，大家互相认识，这很正常吧？不是，问题是我不知道啊。所以说现在我生气的就是生气在这个嘛，对吧？后来呢，我再看他那手机，他还把那个微信聊天记录删得特别的干净，我都看不到了，什么都没有了。就算加微信正常，我就想知道为什么要出去吃饭呢？都是她闺蜜约的我，那你就去啊。那是朋友约一下子，普通朋友吃个饭出来。都谁呀？就是她闺蜜和我俩嘛。你们俩这个就吃饭，那就不正常了。就普通的一个家常便饭，没有。我知道，那这是聊什么呢？聊她。聊她啥呀？他们因为毕竟走的关系特别近嘛。不是，然后闺蜜约你来跟你聊她，你觉得这逻辑通吗？从我这块我来想的话，我没有其他的想法嘛。那她闺蜜对你有想法吗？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哎呀！而且还有别的事儿呢。有一段时间啊，他就看那个美女直播，唱歌的、跳舞的，他还给人家刷礼物，一刷好几百的。平时这个省吃俭用的，但这个还挺大方哈。我一天工作的时间是特别多嘛，看个美女主播怎么了？我就释放一下压力。他在意的不是你看没看美女，每个人在意的点不一样。他在意的点是，为什么你看美女还刷礼物？对啊。就是释放一下压力，刷个礼物，哎，大哥666，这不挺好的吗？在外面受了一天气了是吧？不是，现在可没人给快递小哥受气啊！上电梯，您先来，哎，觉得他们不容易。我这一天上了3份工作啊。怎么3份工作呢？我这为了想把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好一些，就早起6点多钟起来，我就得收拾卫生，然后呢8点半我就上班去做保险，然后10点半下了班我就去跑外卖，在跑外卖过程当中我还得去卖着家电。所以这3个工作一起进行，他呢就怪我每天给他打电话的比较少。我不知道主持人或者是嘉宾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你越是有事的事情啊，他越给你打电话，然后你越挂吧，他越来劲，就给你打电话没完没了的。那我们没碰到过。然后一接电话吧，没完没了的在这说。就前段时间，因为他给我打电话，我在送餐的过程当中分心，让车撞了。我人虽然是没什么事啊，就是这条腿和这个脚确实肿了，第2天肿特别厉害，但是我一直坚持着送这个外卖。我就觉得他特别不理解我，对我也不关心，明知道我是在这上班呢，还是没完了打。
我就觉着你给我的时间太少了，你给我主动打个电话，我也不就不给你打电话了吗？我也能知道你干什么去了。我们送不知道你餐的时候干什么去了，每一分钟都特别特别的珍惜，特别特别宝贵，特别不容易。他们中午那个高峰的时候，真是都跑着走，那速度很快，我们都很理解。那您怎么个意思啊？他这职业特征就这样？他那个我知道他这干这3份工也挺累腾的，因为我也干家政嘛。您是月嫂还是家政？月嫂也干，家政也干。哦，就是干到哪份是哪阵儿？对，干到哪，因为月嫂1个月就下来了，接不着单，然后就干家政。啊，我就想着，我说让他呢跟我们一起干家政去，还能多挣点儿，而且我们俩人还能天天在一起。让我们一个大男人去跟他去擦玻璃、抹地的，我这30多岁，快40，我有我的人生规划吧。我虽然现在挣的少，是吧？我通过我的努力，是我送餐也好，我慢慢的升成小组长、小队长，是吧？随着我的级别上去，我这个薪资待遇不也上去吗？这个听懂了。还有别的吗？还有就是他不讲卫生，晚上回来以后，他连澡都不洗，他就睡觉。然后我一说他就说我嫌弃他。我送餐送的特别的晚，都有时候送凌晨1点多钟，回来之后就想睡觉。但是我第二天早起不也洗澡吗？你早起洗澡洗完了，干净的出去了，晚上又脏兮兮的回来了，又都蹭被子上了。个人生活习惯我们也不好评价吧，这您就让他改去吧，或者您改造他。跟他说好多次了，你说到这耳朵进那耳朵出。这个我倒觉得都是小节问题。咱说大的啊，刚才说他跟他前妻还怎么了？因为他那孩子跟他嘛，然后他每个星期都要带他那个孩子去看他那个前妻去，一去就1天，回来以后就特别的开心。可是跟我出去的时候呢，就从来没那么开心过。我离了婚，然后孩子跟着我，这本身离婚对孩子确实是一种伤害。孩子每周想回去看看他妈妈，这个我觉得应该也是人之常情嘛。每次领着孩子去和我前妻回来之后就和审犯人似的审着你你今天跟你前妻干嘛了吃的啥去哪了问的特别特别细，每一个处都不放过。给我的感觉就是他们还像一家3口，我倒像个那个外人似的了。因为我们有小孩，我想跟我们2个人以后想一起生活，就得要个小孩嘛，是吧？但是您42岁还有这个野心？有，谁都想要一个自己的孩子。这特别好，这特别好，就是对不对？这是女性，我觉得独立一个，就是说我不管多大，我想要孩子，我就想要这个。对呀，然后他就不同意吗？因为他岁数比较大一些，然后我在这块呢确实还有孩子，咱俩的经济实力就摆在这，目前来说确实不适合要孩子。你说的这些全是借口，我都给你解释好多遍了。你就是不想跟我要一个孩子，你就怕咱们有了孩子以后，怕我对你那个孩子不好，是不是啊？咱俩再要孩子的事我就真没想过，从来没想过。闺女见过阿姨吗？见过。怎么样？就是有一次这个孩子放学，那个在学校门口等着，我说我给打电话，我说你去接一下子。等过了好长时间了，我闺女给我打电话说爸爸你来接我了，我就给他打电话，他说没去接。我又火急火燎的去学校门口把我闺女接回去，我就觉得他一是没把自己孩子当孩子，第二呢，你看对。喝酒要花钱，给美女主播刷礼物，然后还要补贴他前妻，家里的花销一直是我在承担。为什么要补贴前妻呢？就是我挣这点钱，要不就花在孩子身上，然后剩下的钱都给他了，少是少了点但也代表我这份心意一个态度。您一个月交他多少钱？ 3000多块钱。孩子用多少钱？3、4千块钱吧。
前妻也应该有吧？我没给前妻过钱啊，这我没给前妻过钱。你钱都交了之后，哪还有钱打赏女主播和跟朋友喝酒啊？那卖电器的时候，比如卖电器，所以您没尽交，对吧？啊，您这钱是分了3份儿的，一份儿是应付女朋友的，一份儿是给闺女的，还有一份儿自己留的，是这意思吧？我也得留点花销。所以您3份工，每一份工要，那是您自己愿意辛苦，也得你想跟他过吗？就是你把他看成了一个结婚对象了吗？因为到你们这个岁数啊，尤其我没有对年龄歧视啊，尤其对于一个还想作为妈妈的女性来说，这个时间很紧迫。你想跟他结婚了吗？想。他现在提出来说，我们要结婚，要很快生一个孩子，这行吗？再要个孩子的事儿，我还是有所顾虑。你别说有所顾虑，你要还是不要？我得考虑考虑。所以你看，闹的核心在哪儿啊？并不是跟什么女闺蜜呀、看直播呀，不就是你娶不娶我？娶了我之后跟我生不生娃？是吧？哪那些那些事儿都是小事儿嘛。如果他现在说娶你了，不仅娶你，还跟你生娃，你还介意他往他前妻那儿跑吗？也介意，最好说是那么介意吗？还就是如果说我们两个有一个你生孩子到底是为了什么呀？我想做一回妈妈。您那段婚姻是什么原因啊？感情不合吧，我离婚10几年了。那么想做母亲，这么多年也没嫁，怎么就看上他了呢？一直也没找到合适的吧。找他有点将就。对，反正我觉得他挺踏实肯干的，挺老实的一个人。他老实吗？后来觉得不老实，打赏女主播。刚开始的时候挺老实的。勾搭自己的闺蜜，跟朋友在外面胡吃海塞，所以啊。今天来这儿，并不是要说那些不重要的，重要的不就是想逼婚吗？嫁人的前提有一个吧，就是你得让我当妈，对吧？对。明白了，各位老师，你们看看这段爱情应该怎么整啊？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刘先生，你想想，他42岁了，他脱。你不够爱他，分手吧。妹妹，为什么那么想要孩子？一个是年龄大了，再大一点再要孩子就是真的很难了。也想给自己找个依靠吧，以后有个精神寄托吧。如果这辈子不生孩子会无比遗憾的原因是什么？没能成为一个妈妈，没尝过做女人的滋味。孩子不是未来的依靠，很多孩子未来会是一个让我们一辈子都很辛苦的甜蜜的负担。现在也有点想开了吧，其实有没有无所谓吧。很多时候孩子也不是我们自我证明我完整的一个证据。我觉得生孩子这回事儿，不要急。以后现在医学科学都很进步，未来如果真的有缘分的话，我不认为年龄真的100%会是一个生孩子的限制啊。但是我也想告诉你，不要让年岁跟生孩子这个压迫感绑架了你对爱情的选择。你现在有很多事情是将就凑合着，如果是要逼他娶你的话，千万别逼了，好吗？好。因为逼出来的果肯定不会甜的。我就想告诉你，你的条件很好，能够有经济自主的能力，而且呢，42岁保养得很好啊。
谢谢。有自己的思想能力，能够在这清楚明白的面对闺蜜对你造成的之前的伤害，此后都还敢继续交闺蜜呢，多么一个前嫌不计的女人，对吧？要是我受到这样伤害，我都不晓得人生我还敢不敢交女性闺蜜。我觉得你看她多么的宽容，再加上继续的自我内外兼修，我祝福你。谢谢老师。不管是42岁、48岁。我们都能拥有自由选择爱情的自主权，丝毫不用将就。好，谢谢。